其实我没有想要成为饶舌歌手，我只是热爱 hip hop。我觉得做音乐就是很快乐的一件事。如果你把你想说的话做成音乐，大家就会静下来听。写歌让我从人生的沼泽里爬了起来。唱饶舌是我唯一想让我持续做下去的事情。坚持就好啦，我不反对你做音乐啊。不想要去上班，只想做好音乐。我很喜欢活下来，因为成功，真的。